就因为现在越来越少人居住在农村，所以在家里面耕地的村民也越来越少，这也就造成了许多的拖拉机闲置下来。就因为小林平时在村里干着维修农机的工作，所以他也是来到了村民家里，打算将一些废旧的拖拉机收购回去，然后将其翻新之后再售卖出去，这样就能挣到不少差价。这个时候小娟也是跟大娘商量一下价格，没有问题的情况下，小林就将这个拖拉机拿下。因为现在这个拖拉机应该已经荒废已久，所以现在要想开起来还真的没有那么容易。小林先是检查一下拖拉机的具体情况，整体保养的还是比较完好的，就是因为闲置太久没有启动，导致现在启动起来有点困难。为了待会能够弄回修理厂，小林这边也是将轮胎给安装回去。为了方便安装，还需要利用千斤顶给支棱起来，这下才让拖拉机的高度与轮胎的一致。由于地面的泥土凸起，为了方便安装，还是将它们铲除干净。经过挖掘，地面此时已经得到一个凹坑，这一下就能完美的将车轱辘给安装上去。即使现在能将轮胎给安装上去，但也不能确保车子能正常的开回去。毕竟现在光是能看到的损坏的地方就非常的多，为了能够拉走小林，还是打算将能解决的问题先给解决。最齐全嘛，是要保证拖拽的方式能够让车子给开回去先。随着小林现场的维修之下，目前轮胎已经全部安装上去。为了能够将拖拉机给带回去，他只能叫来村民的拖拉机帮忙给拖拽。接到电话的村民立马开着拖拉机赶往，没用多久就成功的来到了目的地。等把车给停稳之后，下一步就是利用布条将拖拉机给绑了起来。尝试着这样的方式是否能将拖拉机给拖拽出来。随着各种设施已经准备就绪，现在他们也尝试着将拖拉机给拖拽出来。经过好几次的拖拽之下，现在的拖拉机总算被拖出了较高的坡度。这个时候他还是需要将拖拉机给拉回店里，毕竟现在的车子是没有任何动力的，在现场也是没有办法启动的状态。所以这一路上要想将这辆拖拉机给弄回去，看来还真的是有点不容易。好在经过他们两个人的努力，现在已经来到了相对平整的土地。为了方便维修，小林还是让村民帮忙着拖回家里。只有经过拆修之后，才知道拖拉机的具体情况。而经过长达半个小时的拖拽下，车子也顺利的被拖到了小林的院子。这个时候，小林也是给村民付了费用，毕竟人家过来帮忙了，总是要有点表示的。等村民离去，小林就开始维修前的工作。他先是利用高压水枪将外表清洗干净，这样拆卸的时候就没有那么容易弄脏自己。清洗过后，小林将上盖打开，同样内部也需要冲洗一遍。像这种拖拉机并不会有什么复杂的电路，所以用水冲洗问题也不会太大。经过冲洗，小林先是往油箱里面加注一些柴油，这样才能测试是否能正常启动。这个时候他把一个崭新的电瓶给安装上去，并且将线路给对接好。经过这一系列的操作之后，现在就可以测试一下拖拉机是否能够正常启动。在尝试了多次之后都没有将拖拉机给点起，这时候小林将油管松开一些，查看油管是否有堵塞的情况。经过检查，确实是这个转接头的问题，因为长时间的不使用，部分油渍已经干透，并且造成了油管堵塞的情况，所以这也就是拖拉机没有办法打起火的原因。经过清洗并且重新的安装回去，然后再往水箱里面加水，拧好盖子之后就可以再次尝试。经过维修，拖拉机也正常驱动了起来。好在这次的拖拉机并没有什么大问题，只要简单翻新就能够售卖出去。这一次确实让小林给赚大发了。他开着拖拉机来到较为宽敞的地方试车，开了好几圈都没有出现任何问题。后期清洗干净并且重新喷漆就能够售卖出去。